近几年来，粮食浪费成为国际间重要话题。根据环境部统计，2025年全台湾每天平均产生超过2000吨的厨余。为了减少食物浪费，台南市从2019年起设立爱心惜食平台。然而，随着时间过去，部分据点逐渐出现闲置情形，甚至遭堆放杂物。台南市议员陈黄宇认为，刚开始建立惜食平台时，社会局与市场处合作，协调设置冰箱位置，但后续产生的电费与人力管理支出的责任归属，并未达成明确共识。相较之下，邻近的嘉义市在2020年开始推动惜食服务站，近年透过有效管理，稳定增加服务站数量。嘉义市的社区惜食服务站透过张贴海报传递资讯，严格规定拿取食物的时间，避免大家随意拿取或放入食物，造成食物来源不清楚等疑虑。面对部分据点闲置的状况，台南市也已经开始着手改善。陈黄宇表示，我也跟社会局讨论，如果真的挚爱难行，应该要转换惜食平台的冰箱给适合的单位。所以目前有些单位已经转换为食物银行的冷藏专用，让食物银行的建制不需要再多买这样子的冰箱，真的有利用到这样子的冰箱设备才是对的。期盼延续既有的资源，让爱心延续下去。中正之声记者肖瑞燕，台南市报道。